各位好，欢迎收看我们这一期的天天话题节目。那么在今天的现场为您请到的是大型中国风情秀 Panda 的导演赵安先生。那么赵安老师，非常欢迎您来到这个我们的节目。凤凰卫视每周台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主持人 Steven 你好。赵老师，非常欢迎您哈。您看，我知道这个您是这次来是算是指导了一部非常具有中国特色的这个算是风情秀，也是舞台剧。那么不如我们先来看看这个介绍片好吗？好吧，请一起看吧。Panda was staged at the 8th Beijing International Cultural and Creative Industry Expo. China Central Television CCTV News reported this event on the same day. 杂技、武术、戏曲、魔术，再配上高科技的声光电，中国元素立刻华丽变身成了国际范。中国原创剧《熊猫》今天正式与美国拉斯维加斯的著名剧院签约，以后将常年驻场演出。这样一来，将有更多的人以此了解中国文化，这也是本届文博会最大的一个文化走出去项目。It will open up many opportunities because of the success for future shows and other shows to come to Las Vegas. Hitting the stage at the Venetian Casino and Hotel Plaza Theater in December, Panda will become the first and only authentic Chinese show to gain residence in Las Vegas. China Jingwen Record Corporation Limited, Global Panda Entertainment LLC, and the Sands Corporation have teamed up to bring this wonderment of the East to the West.Beijing fell in love with Panda when the show first premiered in China's capital, gaining rave reviews and standing ovations. The masterful tutelage of producer Hui Wan, chief production manager Zhong Minxu, and director An Zhao,helped the production team complete an authentic work of art from beginning to the end in just 50 days. This isn't just a Chinese story or an American story. This is a story for all of us. Panda follows the adventures of Long Long, a warm and caring panda there on a quest to rescue his beloved peacock princess from the clutches of the diabolical demon Vulture, who kidnapped the unwitting princess just as she was about to wed our hero. In an effort to relinquish his bride-to-be from the demon Vulture's evil grip, Long Long enlists the help of immortal old Kung Fu Man,who sends him on a task to look for the Divine Sword. Under immortal old Kung Fu Man's guidance, Long Long must overcome hardship, danger, pain, and temptation to defeat his enemy and win back Peacock Princess, his one true love. Will our hero prevail? You just have to come see the show to find out.With a budget of $30 million and incorporating some of the most advanced technology in theater today, Panda immerses audiences into the performance with 3D multimedia backdrops, mobile LED side panels for lightning, and sand-tube projection screens, creating the perfect visual tapestry of tradition and innovation. The new technology is complemented by the beautifully crafted costumes, stratified lighting,dazzling set designs, and jaw-dropping choreography that will no doubt leave audiences satisfied with a visually stunning experience. The U.S. premiere of Panda will be held in Las Vegas, Nevada at the Plaza Theater on December the 19th. You are most welcome to join us in this unprecedented theatrical spectacular. With so many shows to choose from, go with the authentic experience. An American story.A story for the world.好，那么这个介绍片刚刚也看到了，就是说其实是一个非常围绕着一个熊猫，这个熊猫的名字叫什么？好像是叫龙龙还是？对对，好像是对，因为当时想吧，这个熊猫是中国的国宝，对，是吧？后来我们说叫什么名字啊？
这个后来他们说，这个一个呢借用这个两个中国功夫明星吧，一个叫李小龙，一个叫成龙，那干脆叫龙龙，就叫龙龙吧，而且龙好像又是中国的一种象征，比较气势一点，哎，所以就叫他龙龙。嗯哼，那我看到的确，这个从介绍片来看，这个舞台是非常吸引人。然后我看到有很多非常是在以前的一些舞台上看不到的元素。那等一会儿我们会一一谈到。那么首先，不如我们来谈一谈，就是当初为什么会想做一个这样的一个秀呢？为什么而且会来这个拉斯维加斯演出呢？嗯。我想首先呢，那个拉斯维加斯是世界公认的世界娱乐之都，它每天晚上啊都有60台不同的秀在同时的上演。那个我呢是经常到那个威格斯来看秀哈，我就看那么零零总总那么多的秀，这里头也有我们，你他比如说最有名的叫太阳马戏团，嗯，他那里头呢很多叫好叫彩的节目啊都是我们中国人在表演，嗯哼，但是呢他们没有名分啊，就是说是太阳马戏团的演员。那么我就在想，既然这些演员能够受到国际观众的欢迎，那为什么我们不能打造一台我们自己的中国人的秀呢？特别是我觉得这个在拉斯维加斯啊，现在这个中国的游客是越来越多，到处都能见到我们自己的同胞，嗯，啊，这个我想，我觉得一个作为一个中国的文化人哈，我觉得有这个责任和义务，在世界的娱乐之都打造一部，啊，中国人自己创作、自己制造并表演、自己表演的一部中国秀，嗯哼，所以我就想，哎，搞这么一个大型中国风情秀，拍的。对，那么我听说您这个筹备工作其实是非常短暂的，这包括排练啊，只有大概50几天时间，也就是说不到2个月，在这如此的紧迫一个时间下，既然能表演呈现出一个这么精彩的舞台，那么肯定是有很多故事，不如给我们从一开始讲解一下好吗？这个你刚才说的那个50天呢，确实也没错啊，但是实际上我们真正谈呐、啊。是谈了有20个月，将近2年的时间，因为你知道这个金沙集团是世界上最大的一个娱乐集团，是吧？他对于选秀的这种苛刻啊，这个要求非常高，基本上是鸡蛋里挑骨头的啊。那么我们谈来谈就一会儿又说行了，一会儿又说不行了，一会儿又这反正总之，他设置了挺多的门槛，啊。那么后来我见到他们的那个最高层的那个管理层哈，后来我想这怎么谈呢？这么长的时间是做还是不做，是吧？后来呢我说你看哈，我说你在拉斯维加斯有60个选择，就60个秀你可以选择，那你为什么不能选择一个中国的唯一的呢？是吧？我相信我说很多观众啊他会选择这个唯一的，哎，后来他又觉得哎好像也有点道理啊，道理，哎，于是呢就开始撬动了这个门槛了。嗯，那么一步一步呢我们就在谈判呢，包括他们到北京去啊，因为我在北京也有一台这个功夫剧叫什刹海，那个当然跟这个我完全不一样了，他们也要考核我们的这些啊，到底这个做的怎么样啊？我觉得他们这个苛刻也没有错，要不然的话，他就成为不了世界娱乐之都，因为在那个地方演出的那些秀，确实是要受到观众的检验嘛，是吧？所以我就想，在这个过程当中，确实我们是很艰难的。那么到了2013年的7月份，我再次来，这已经是 N 多次了，再次来的时候呢，哎。突然云开雾散，他告诉我，他说：“赵先生，你开始做吧。”他说：“我们现在可以那个接受你这个秀，嗯，啊，而且是，不用场租，啊，我们给你提供场啊，而且呢，这个所有的那个设备啊，你觉得你可以用，你就用。”哎，这个时候已经是7月份了，嗯，那么好，我赶紧就带着我们的。那个创作组的主要成员到这儿来考察，嗯，啊，这个时间就很紧了，
然后我们从一张白纸开始筹备，是吧？从剧本策划一直到灯光、音响、舞美、服装等等这些个设计，同时进行啊。然后我们是，我印象很深，是8月16号，我们才把这个表演团队啊集合齐。因为我们的表演团队其中有像获得世界杂技金奖最多的中国杂技团和天津杂技团，啊，还有像那个正宗少林功夫的少林寺武僧团，武僧，啊，那个还有我们一些那个川剧变脸呐，啊，中国的古彩魔术啊，啊，还有一些我们那个中国大庆歌舞团的舞蹈，我们把这些队伍集合起来以后是8月16号。天气是北京是非常的热，我们就在开始排练。哎，这个实际上我们到了10月9号，你看8月16号到10月9号，50多天的时间，我们就居然把一个秀完成了，而且把音乐、服装、舞美全部都完成了。我们在北京还进行了一场汇报演出啊，很多这个领导啊，包括文艺界的专家呀，啊，那个很多的那个观众朋友啊都来看，啊，后来他们也不敢相信，说这么短的时间，啊，56天我们就能够把这个一张白纸变成了舞台上呈现出来的一个很精彩的一个秀，哎，生龙啊活现的这么一个秀，啊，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确确实实啊体现了我们啊中国人的这种创作的智慧和创作的能力。嗯哼，那我看到这个，其实我们的记者也有去采访您。您在这个接受采访的时候，您用了个这么一个词汇，就关于这次 Panda 在Las Vegas 上演，您说运用了一个叫做国际文化产业的运作模式。您觉得这个词汇应该怎么样去理解呢？您觉得是跟以往好像在国内上的一些大型演出有什么样不同呢？我觉得那个首先那个拉斯维加斯的所有的秀哈，它都是商业性的，嗯哼，没有免费请人来看，是吧？要不然他太阳马戏团没有收益嘛？哎，他怎么有收益啊？他就靠卖票、票房才能够不断的发展自己的秀，相当于电影，哎，就相当于电影嘛。那么我们以前的这种，一般就是这种中国这种走出去的演出哈，我们想一般都是这个政府买单的嘛，政府花钱。现在政府对于文化走出去这块很重视，啊，但是呢，我觉得这个效果究竟怎么样，我觉得这个还有待于啊观察。比如说我们花了很多的钱，啊，我们到了一个地方去演出，我们请不来人看呐。大使馆也很着急，啊，我们的华人华侨呢，晚上都是更多都是搞餐饮业的，晚上都是做生意，餐馆的最红火的时候，没有时间来看，没时间。你请老外吧，西人吧，他也不一定有这种习惯，对吧？所以我们在组织观众这方面呢是非常的困难，好在是政府买单，反正票房他都没所谓，啊，但是我们这个不一样，我们这个就是要用啊，拉斯维加斯这种娱乐之都，世界娱乐之都这种标准，哎，这种商业演出的这种运作模式，嗯哼，啊，因为我们很多现在产业和国际化的接轨啊，我觉得走得很近，而文化产业恰恰我觉得啊距离还比较大，嗯哼，啊，国际文化产业，你像美国的文化产业可能占到它的 GDP 的1/4啊，是吧？它是一个支柱产业。而我们中国呢可能还是很少很少，但最近有些发展，是吧？所以我觉得我们啊要真正的，不仅仅是我们打一个概念啊，说我们中国文化来了，我们到世界娱乐之都，有了我们一个节目在那儿演，有一个秀在这儿演，我觉得这不是主要目的。是我们要能够啊演下去，能够传得开，而且能够留得住啊，这就是我们当初的，就是说怎么能够啊，我们是民间投资啊，政府没有给我们一分钱，政府也没有给我们说这个责任或者义务，你去传播中国文化，啊，但是我们觉得一个中国人，一个中国的文化人，
啊，我们自己啊，这个来筹集这个资金，是吧？比如我们几个合伙人啊，像经文唱片的那个许宗明先生，嗯哼，啊，和在拉斯维加斯搞娱乐业啊，这个也很多这个经验的这个王辉先生啊，我们几个人就合作啊，我们也是花巨资啊来打造这个秀。但是我们要打造它，我们不是政府，我们不能说是不考虑到光是投入不考虑到回收，嗯哼，我们现在就要一张一张的票去卖，然后呢让啊国外主流的观众来看我们的秀，只有看的人越多，我们的传播力和影响力啊才越大。所以我想我们不仅仅打一个啊世界娱乐之都第一个啊也是唯一一个啊正宗中国秀这个概念，我们最主要的还是要搞这个国际文化的那种产业，把它变成真正的票房。就像现在电影是吧，现在我们的电影是已经有100多亿的那个票房一年，嗯，是吧？那么我们想我们中国的娱乐业也应该是这样。嗯哼，嗯哼，好，非常感谢赵老师，让我们先休息一下，进段广告，回来告诉您更多。欢迎回来。那么在今天节目当中，我们非常荣幸的请到了赵老师继续做客我们的节目。赵老师，您看我们刚才谈到了就是这一次 Panda 演出的一个算是 debut， 算是处女秀的一个成功哈。那么同时就我发现这个包括在之前的介绍片当中也看到了一些特点，就是说这次我是很少看到有这种大型的舞台秀会融入了一些高科技的产品的技术，那比如说像什么会移动的这个 LED 荧幕啊和独特的这些投影技术哈，能给我们讲解一下为什么会想要用到这个，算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跨步了，是怎么回事呢？因为我想这个拉斯维加斯作为世界娱乐之都哈，那人家真是这个很多制作啊哈都是建立在舞台高科技啊，而且是这个投入非常之大，嗯啊，那个我想我们不能在这方面啊输给这些外国人，所以我们首先要在这个舞美的这个形式上有所突破，嗯哼，是吧？比如说拿我们最开始的来说吧，是吧？我们没有大幕，一般都是大幕关，嗯，开，是吧？我们是用沙筒幕，沙筒幕呢是两层，我们呢是用上面是可以用正面投影的，把很多那种画面投在上头，出神入化的。然后呢，我这个沙筒幕呢是可以任意移动的、抽拉的，嗯哼。那像比如竹林吧。就打成一个竹子的效果，它很像竹子，那么一条一条一条抽拉起来，哎，观众就好像身临其境在这个竹林当中一样。那么比如说这个少林寺哈，我就可以哗旁边中间三个山门，上面是屋檐，就是靠那种头，哎，观众觉得他就觉得很新颖，有点像在看 3D 电影的感觉。哎，那么后头呢我们用了这个整屏的那个 LED 大屏幕，一般的 LED 大屏幕呢好像只是做一个背景使用，而我们这个不仅仅是背景，我们在这 LED 上有三层平台，它实际上是中间有1米宽的错落的错层的，那么演员呢在这个平台上还进行表演，可以活动，哎，那表演呢就跟我后头那个背景啊是完全的互动的。你比如说看到有一段，其实那个熊猫龙龙他并没有什么太多的移动，啊，一会儿，啊，那个走在那个悬崖上了，一会儿又坠入了那个海底深渊了，一会儿又爬上那个雪峰了，啊，实际上是 LED 的效果 ，LED 就像那个 3D 互动的效果是一样的，啊，另外一个呢，我们比方说，侧幕条我们没有，啊，我们用12块可以移动的，上面有画面的这个啊，这个 LED 屏幕，使得它呢。就感觉到哎，我们整个的舞台是非常啊活现，而且呢非常多变，啊，我想这些东西都是具备一个国际化，啊，这个时尚元素的高科技元素的，是吧？有些东西是我们自主知识产权，啊，发明创造的。你比如说我们有个兵马俑，啊，大家一看，
一个兵马俑巨幅的一个兵马俑的一个头像，是吧？观众开始就觉得哦，是个死的，嗯哼。而一会儿他比如说睁开，他听着龙龙在讲他那段故事的时候，他一会儿睁开了眼睛，一会儿流下了眼泪，一会儿嘴角咧开，他又笑了。哎，观众觉得哟，本来不就是一个布景放在那儿，怎么他能够这样的啊？很生动，活灵活现。所以我觉得，啊，高科技对于啊这个中国文化的打造包装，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元素。嗯哼。您讲一开始讲到就是说这些筹备工作其实是非常的紧凑的，那么我想知道就是说其实在海外演出，相信您从事了很多年的这个国内的这个筹办晚会的这个经验，那其实跟国内不太一样的，那么从场地啊，演员，从这个设计啊，演员的安排以及这个安全这等等演出都是程序不太一样，那么能不能跟我们讲解一下在国外遇到跟等于是算是跟老外打交道的一些故事呢？哎呀，反正这个怎么说啊，这个最终我们还是如期的公演了哈。嗯。但这个在过程当中啊，确实因为两国这个文化呀，包括两国的工作习惯呐，或者两国的一些工作要求啊不一样，是吧？你比方说我们这个沙桶木，我们在中国装的时候，我们人就可以直接爬上去。但美国不行，美国说你超过了8米以上，你就是高空作业，你就要去考这个本儿。嗯哼。那我心想了，我们等到考这个本儿跟驾照一样，等考到这个本儿了，什么时候？那都什么时候了？所以呢，只能是人用威亚吊起来，然后站在这个外头这么弄，那这个工作这个效率就很低了。嗯，啊，包括我们有一些比如说我们本来想整个的观众席都是用竹林的效果，但是呢，他说，哎呦，又是消防的原因。又是什么通道不能够受影响等等吧，反正在制作起来遇到了很多的困难。嗯，但是呢，好在我觉得美国人对中国文化是尊重的，而且特别是当他们看到我们这个中国人这种敬业的精神，而且当他们看到哦舞台上一些他们没有见过的一些个效果的时候，他们确实是愿意为我们帮忙，愿意为我们出力的。嗯，所以我觉得真正感动外国人也好，或者是美国人也好，我觉得不是靠我们其他的，就是要靠我们自己的真诚，另外一个就是实力。嗯哼，在第一节一开始我们播过这个 Panda 这个秀的一个介绍片哈，嗯，那么可能观众也有大概可以看到这个是关于一个什么样的故事，那不如还是请赵导给我们讲解一下这是关于一个什么样的故事。我其实这故事是挺微妙的。一般在那个拉斯维加斯的众多的秀里头啊，它只是秀嘛，就是实际上是一种展示性的表演。嗯哼。啊，那么更多的它就是各种技术技巧的展示，是多于表现，疏于情节。而我想呢，我们中国人呢是愿意讲一个故事的，那么我们呢就把一个简单的故事，而且非常世界通用的故事，不是有这么一句话吗？爱情是艺术创作源这个源泉嘛，嗯，是吧？所以我们就用一个熊猫龙龙和孔雀公主恋爱结婚，在这个婚礼上大家都很高兴，突然来了恶魔秃鹫啊，毁灭了他的家园，抢走了他心爱的孔雀公主。龙龙也想救他的公主，但是他没有本事，他很憨厚很可爱，但是他自身能力很弱，没有办法。万般无奈的时候，出现了武林的仙人，指点他：你要去拜师学艺，强壮自己，你才能够打败你的对手。那么一路上，他来到了花果山，跟猴仙们啊学艺。那么百般的被这些猴仙们调皮啊，被他们戏弄啊。他又来到了这个少林寺，和那些个金僧们啊学习功夫。在那是很艰苦，对他来说很胖嘛，他不是很胖，他有点笨拙，是吧？那么在这过程当中，他也会犯一个男人同样会犯的错误。他到了美丽的西湖，他被这些个蛇妖们、恶魔变的蛇妖们诱惑了啊，差点丧失了继续去复仇、继续去习武的这个意志。最后来到了兵马俑，他看到了兵马俑那种震撼的气势，他感动了，他还继续要发誓，我一定要拿到这把
宝剑和秘籍啊。于是最后他是爬山涉水，历尽艰险，啊，拿到了宝剑，学到了功夫，强大了自己，打败了对手秃鹰，嗯哼，救出了孔雀公主，回到了他美好的生活当中。那么这个时候人们都称赞他是英雄啊。他突然把这把剑众目睽睽之下，这把剑得来的不容易啊，他众目睽睽之下啪变成了一把翠绿的竹笛，吹奏出一个在世界上最熟悉的中国旋律茉莉花，嗯哼，哎，这其实是让世界释放一种的和平的声音，嗯哼，就是我们哎，再有本事功夫再强也不要战争，是吧？你没有战争，没有说是胜利的或者是失败的，反正战争大家都是一种失败，都是输家，嗯，哎，那么他最后就是啊变成了一个和平的龙龙，一个非常啊热爱生活啊，他就是我就不想当英雄，我只想当我这个可爱的胖子，嗯，啊，我们的主题歌就是这样的一句歌词，主要的歌词，我觉得这个呢，既是一个中国的故事啊，也是美国的故事，更是世界的故事，这个故事我觉得大家都能够通用和接受，那么也不需要语言，也不需要什么介绍，我觉得老外都能够看得明白，都能够引起共鸣，啊，那么我们从开演到现在吧，我们到昨天吧，截止到昨天我们演了18场，嗯哼，啊，我们的座位是1270个，嗯哼，那么我们现在大概是昨天统计是18936人次来观看我们的演出，那么平均我们的上座率在每场80%，啊，那么这个18场的票房收入呢是130多万，我们平均大概每场是6万多块钱的收入，那么对于一个新的秀来说，人家美国人的评价啊，美国人经常搞这种秀的那种评论专家说，这在拉斯维加斯的众多秀当中前所未有的啊，这是不多见的，嗯嗯，啊，所以我觉得确确实实我们真正的优秀的中国文化，无论是美国人还是世界各国的游客，他都是喜欢的，是是。好的，想必听到这里各位观众朋友跟我一样也非常迫不及待想赶紧杀去这个 Vegas 欣赏一下赵老师的最新作品 Panda。 好的，非常感谢赵老师今天来到这里跟我们分享他的故事，我们今天的节目时间也差不多了，我们下一期再见。再见。您正在收看的是凤凰卫视。